家人們，娛樂圈又雙爆出大瓜啦！這次的主角是曾經以幽默搞怪形象和動人歌聲深受大家喜愛的鄭中基。誰能想到，這位在舞台上風光無限，在熒幕前給觀眾帶來無數歡樂的明星，竟然被捲入了一場令人瞠目結舌的婚內醜聞風波之中。這可不是一般的八卦，而是有實錘的猛料，直接把鄭中基推到了輿論的風口浪尖，讓整個娛樂圈都為之震動，粉絲們更是炸開了鍋，紛紛表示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和耳朵。話說鄭中基在娛樂圈摸爬滾打多年，憑借着獨特的唱腔和喜劇天賦，收穫了不少粉絲的喜愛。他和妻子余詩敏也曾經是娛樂圈令人羨慕的一對，兩人攜手走過了14年的婚姻時光，傳育有可愛的孩子，一家人的生活看似幸福美滿。然而，平靜的湖面下往往隱藏着洶湧的暗流。據可靠消息透露，鄭中基在一次酒局之後，做出了令人大跌眼鏡的事情。那場酒局，圈內不少人都在場，大家推杯換盞，氣氛熱烈。鄭中基或苦是喝得有些多了，整個人開始變得飄飄然。就在這個時候，他的經理人，一位年輕漂亮、精明能幹的女性，出現在了他的身邊。不知道是酒精的作用，還是其他雜麼原因，鄭中基竟然沒能控制住自己，與這位經理人發生了不該發生的關係。這一消息最初只是在一些小圈子裏流傳，畢竟娛樂圈的八卦總是傳得飛快，但很快就有狗仔隊拍到了相關的照片和視頻證據。照片中，鄭中基和那位經理人舉止親密，眼神曖昧，完全超出了正常的工作關係範疇。視頻裡更是能清晰地看到兩人在一起的一些親密舉動，這無疑給這起醜聞增添了實錘的力度。當余詩敏得知這個消息的時候，她的內心無疑是遭受了巨大的打擊。14年的婚姻，她一直用心經營着這個家，照顧着丈夫和孩子，為家庭付出了自己的青春和心血。她怎麼也想不到，自己心愛的丈夫竟然會做出這樣的事情。一開始，余詩敏或苦船抱有一絲幻想，希望這只是一槓桿，或者是有人在惡意造謠。但隨着越嚟越多的證據擺在眼前，她不得不面對這個殘酷的現實。在經過半年的痛苦掙扎和納心拉鋸之後，余詩敏終於忍無可忍，她決定不再坐以待斃，要親自去面對這一切，為自己的婚姻和尊嚴討個說法。於是，余詩敏氣勢洶洶地殺到了相關現場。當時，鄭中基和那位經理人船在一處私密場所，似乎船沒有意識到即將到來的風暴。當余詩敏出現在他們面前的時候，現場的氣氛瞬間變得緊張起來。余詩敏的眼神中充滿了憤怒和失望，她直視着鄭中基，大聲質問他為什麼要這樣做，為什麼要背叛他們的婚姻和家庭。鄭中基則顯得有些慌亂，他試圖解釋，但在余詩敏面前，所有的解釋都顯得那麼蒼白無力。那位經理人則在一旁低着頭，不敢直視余詩敏的眼睛，仿佛一個做錯事的孩子。這起醜聞一經曝光，立刻在網絡上引發了軒然大波，網友們紛紛在各大社交平台上發表自己的看法和觀點。一時間，鄭中基的名字成為了熱搜榜上的常客。有的網友對鄭中基的行為表示憤怒和譴責，認為他作為一個公眾人物，應該以身作則，遵守道德和法律的底線。他的這種行為不僅傷害了自己的妻子和家庭，也給社會帶來了不良的影響。有網友留言說，鄭中基太讓人失望了，以前全覺得他是個不錯的藝人，沒想到私下裡竟然是這樣的人，以後不會再支持他了。也有一部分網友對余詩敏表示同情和支持，認為他在這段婚姻中付出了太多，卻遭到了這樣的背叛。他們鼓勵余詩敏要堅強起來，勇敢地面對生活，不要被這段失敗的婚姻打倒。一位網友寫道，余詩敏太不容易了，希望她能盡快走出陰影，重新找到屬於自己的幸福。而娛樂圈內的其他明星和業內人士，對於這起事件也紛紛保持了沉默或者謹慎回應。畢竟，在娛樂圈這個複雜的環境裡，
大家都明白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道理，但也有一些知情人士透露，鄭中基平時在圈內的人緣算不錯，這次的事情讓大家都很意外，也對他未來的演藝事業感到擔憂。在經歷了這場激烈的衝突和輿論的風暴之後，余思敏最終決定通過法律途徑嚟解決這段破裂的婚姻。他聘請了專業的律師團隊，向灣仔法庭提起了離婚訴訟。在法庭上，余思敏的律師詳細陳述了鄭中基的過錯行為，以及這些行為對余思敏和家庭造成的傷害。他們提供了大量的證據，包括之前狗仔隊拍到的照片和視頻，以及一些目擊者的證言。而鄭中基一方則試圖進行辯解，但面對如此確鑿的證據，他們的辯解顯得有些磨力。經過一段時間的審理和調解，最終法庭做出了判決。由於鄭中基在婚姻中存在明顯的過錯行為，余思敏獲得了孩子的撫養權，並且在財產分割方面也得到了一定的傾斜。這場持續了14年的婚姻，最終在灣仔法庭畫上了句號。這起鄭中基的婚內醜聞事件，不僅是一個簡單的娛樂八卦，它也引發了我們對於明星婚姻的深入思考。為什麼明星的婚姻總是如此脆弱，容易受到各種因素的影響而破裂呢？首先，明星的工作性質決定了他們經常要面對各種誘惑。在娛樂圈這個充滿名利和慾望的地方，明星們身邊圍繞着各種各樣的人，其中不乏一些別有用心的人。他們可能會因為一時的衝動或者誘惑，而做出違背道德和法律的事情。就像鄭中基，在酒局上可能就是因為沒有抵擋住經理人的誘惑，才釀成了大錯。其次，明星的工作壓力非常大，他們要經常奔波於各地，參加各種活動和演出，很少有時間陪伴家人。長期的分居和缺乏溝通，很容易導致夫妻之間產生矛盾和隔閡。當這些問題積累到一定程度的時候，就可能會引發婚姻危機。再者，明星的公眾形象也給他們帶來了很大的壓力，他們的一舉一動都受到媒體和公眾的關注。一旦出現負面新聞，就會對自己的形象和事業造成巨大的影響。這種壓力可能會讓他們在處理婚姻問題時變得謹慎和猶豫，甚至有時候會選擇逃避，從而讓問題變得更加嚴重。這起醜聞事件對鄭中基的演藝事業造成了毀滅性的打擊。在此之前，鄭中基雖然已經過了演藝事業的巔峰期，但憑借着他以往的作品和人氣，算是有一些演出機會和商業合作的。然而，自從這起醜聞曝光之後，他的形象一落千丈，成為了眾人唾棄的對象。許多原本計劃邀請他參加的活動和演出紛紛取消了合作，一些品牌商也終止了與他的代言合同。他的電影和音樂作品也受到了觀眾的抵制，票房和銷量都大幅下滑。可以說，鄭中基的演藝事業已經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困境，未來能否重新崛起，算是一個未知數。鄭中基的這起婚內醜聞事件，給我們帶來了很多反思和啟示。對於明星來說，他們應該時刻牢記自己的社會責任和道德底線，珍惜自己的家庭和婚姻。在面對誘惑和壓力的時候，要保持清醒的頭腦，做出正確的選擇。否則，一旦犯下錯誤，就可能會付出沉重的代價，不僅會失去自己的家庭和事業，還會受到公眾的譴責和唾棄。對於我們普通觀眾來說，也應該從這起事件中吸取教訓，在追求娛樂和八卦的同時，要保持理性和客觀的態度，不要盲目跟風和傳播不實信息。同時，我們也要珍惜自己的家庭和感情，用心經營自己的生活，不要讓類似的事情在自己的身上發生。最後，希望鄭中基能夠從這次的事件中深刻反思自己的行為，重新審視自己的人生。也希望余思敏能夠盡快走出陰影，帶着孩子開始新的生活。娛樂圈的八卦總是層出不窮，但我們更應該關注的是明星們背後的真實故事和人性，從中吸取正能量，讓自己的人生變得更加美好。家人們，對於這起事件，你們有怎麼看法呢？歡迎在評論區留言討論我。